感动全球的猫。小猫咪5年来准时乘坐公交车，上演了一场感动全球的故事。英国普利茅斯有一只名叫卡斯帕的猫，它每天10点钟左右准时会跳上公交车。这趟公交车全程有10.75公里，卡斯帕呢都会静静地趴在窗户边。公交车到终点后，它立刻飞快地跑下车，消失在街头。傍晚的时候呢，再坐公交车回到起点。这样每天雷打不动地坐公交，卡斯帕整整地坚持了5年。据当地的居民透露，卡斯帕原来是一只流浪猫，后来被主人收留。5年前，主人突发心脏病去世了，而这趟公交车是卡斯帕和主人最后一次乘坐的。也许在卡斯帕的心中，只要一直重复坐公交车，就可以重新回到主人的身边。此时的卡斯帕已经13岁了，年老的他有时会忘记哪里下车，却始终没有忘记每天早上10点左右坐公交车。不幸的是，2010年卡斯帕遇到车祸去世了。同一年，通勤猫卡斯帕正式出版，并翻译成了6种语言，感动全球。都说跟人打交道越多，就越喜欢小动物。它们虽然不懂得什么叫永远，但它们对你的爱却会用一生来陪伴、守候和等待。你认同吗？